还剩10秒，还剩5秒。我也玩，把这个看看。这把没人中单啊！中是谁呀？怎么没人打中啊？稍等一下，兄弟们，接个电话，关个。请做好开战准备。按照预言，我已经胜券在握。好的。一把抢中，一把没人中，哎。邪恶的预兆。现在该由我来告诉你们，此战稳操胜券。30秒后，战斗开始。黑暗在靠近。木象之兆。黑暗的预兆，我正受到攻击。征战号角响彻全场。我将粉碎他们的心智，不管他们争夺美。我要把他们全都咔嚓咔嚓灭。最后一次警告。感谢你特别邀请，来见证你的爱情。来自宇宙的猎心。没问题。我展开双翼。我黑暗之躯。黑暗在靠近。当然。毁灭之路。而且没想到今天打DOTA的人气还可以啊！是你们刚看我打第一天单排，新鲜度还可以是吧？
行啊，牛啊！发送了醒目留言，打 DOTA 降血压啊！降啥血压？我刚不是输了吗？在靠近，没问题。故乡之城，我带来了毁灭。你的未来很悲惨。好的。邪恶的预兆。和你想的不一样吧？这没办法。假期到来了。其实你死了更好，你死了我可以单吃一会儿鸡。血色残阳，冉冉升起。你真是愚蠢。攻击。和你想的不一样吧？哟，数字这么高，高分区都不暂停了，现在。我什么时候卡他位了？啊，我什么时候卡他位了？我隔着他108000牛把他卡死了。然后人家 PA 没有标的，我把他卡死了，这话你也说得出？凶恶之翼的猛击。和你想的不一样吧？兄弟们看着开心，可以稍微进行一点打赏啊。对我也不贪心，好吧，兄弟们打赏啊，谢谢。确实是3、4月份比较重要，好吧，确实是3、4月份比较重要，因为我这边是要签新合同了，这2个月的数据对于我来说还蛮重要的。隔壁数字好差，他他妈把他杀了！我的绝招之一，我刚陪伴没问题啊，兄弟们，办个牌子陪伴吧，那不然合同签不好，你就没有我陪伴你们了，你们就只能去找别的人陪伴你们了。嗨，主你就叫我魂梦吧。上传了1月。好的，魂梦，谢谢魂梦的舰长，感谢老板的支持，祝老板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，波波。谢谢我是酱油喵屋的粉丝灯牌，谢谢。厄运之飞行，那没办法呀。邪恶的预兆。你们没发现我这2个月就是非常的努力吗？合同月到了呀，不一样吧？想给 B 站看一下，我还是值得他再签的呀。和你想的不一样吧？我不是一个赔钱货呀，想告诉苏苏，我不是个赔钱货呀。掰2244上传了1月。谢谢掰2244的舰长，谢谢白哥，谢谢老板，感谢老板的支持，谢谢哥哥，祝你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。
谢谢夜你骑马看海的100个粉丝灯牌，谢谢老板，谢谢老板，啵啵啵啵。平台签，不是工会是平台。谢谢小杨同学，谢谢子非不语，谢谢大家，谢谢，感谢大家的陪伴。哦，陪伴是最长久的，陪伴是最长情的告白吧，好像是。星辰之歌上传了1月，谢谢星辰之歌的舰长，谢谢星辰之歌，谢谢星辰，感谢老板，祝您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，爱你波波。黑心喵的未来男友上传了1月，谢谢阿喵的未来男友的舰长，谢谢老板，感谢老板，波波波波，祝你早日得到阿喵啊，绿了下一个。就是因为叔叔赔钱了呀，他会裁员呀，他等下把我裁了怎么办？想支招，好家伙，他们跑会更快。呜呼！干嘛呢？哦 ，SA 来了。有没有技能啊？ I'm deeping, go, go, go. 跟我打，砸死你！跟我打！乔尔萨斯欢迎我。乔尔萨斯是个工会呀，哔哩哔哩是个平台呀，你在说什么？星之寒风发送了醒目留言，7000分的夏怡只配我们白嫖。全面加固。你说的没错。天辉信使。哎，水人来了！我靠，他还变了我靠，什么鬼？卓里奇改变数分发送了醒目留言，夏怡数据应该很好吧？就像两群无所谓说的，收那么多138的付费弹幕，数据不可能不好。有没有一种可能，我的数据不仅仅是跟付费弹幕挂钩？哔哩哔哩就是跟别的平台不同，就是它是有一个观看时长的数据，你们懂吧？观看的有效时长。所以有时候你们不是玩游戏，影迷会提醒你们，就是能挂在直播间就帮忙挂一下嘛。它是有那种，比如说你在我直播间待1个小时，看1个小时，你就是我直播间有效时长1个小时。我展开双对对，兄弟们陪伴也是很重要的，舰长也是很重要的，什么都是很重要的。和你想的不一样吧？他们为什么这么多人下来打我？我也不懂。感觉自己又被针对了。对面谁的3啊？先知的3吗？全面加固。 Can you take 什么？什么玩意儿？来自宇宙的裂隙，能不能帮我开棵树啊？这怎么搞呀？这么针对？
求死你呀！又4个。 Archer 与晴度发送了醒目留言，那哥们主打一个陪伴。没问题，陪伴是最长情的告白，没问题。我不去了，你们去吧，我不去了。一个你妈逼下塔，12分钟不让推，真有你们的。 匿名的怪爷爷上传了音乐，帮我开个树，帮我开个树！谢谢匿名的怪爷爷的舰长，谢谢谢谢怪爷爷，谢谢老板，爱你哦，波波波波波波，谢谢老板，谢谢老板，波波。这我咋推呢？这小小也不来，又没有人来，我怎么办？我怎么办？5个。 Can my tiny come? I don't know. This 900 rank player. 说啥呢？我大概知道他是想让这个小小推下吧。 不管你，哥们就用塔打，然后换2个塔，我全砸空了啊！哦，我推掉了。Clock. ，Hello， 你好 ，Hello。我方中塔需要支援。Yep. 给我塔。 They can't stop us, dude. That's why I was calling him. 看不到，没一台。I'm very strong. 悟到了。杀了我！ 这饮水变成这样之后，节奏好快呀！这天你跳蚤还没打出来吗？ Market, boom boom. 紫苑，要出紫苑了。 Pa. Lock. Fuck. 我方中塔需要支援。黑暗在靠近。我方中塔 Let's go 需 then. 要支援。我方中塔已经失守。最后一次警告。什么东西啊？我的！我操，还好这卡尔会玩。早的要来了。
还好这飞鸟也会玩，稳住了局势，真棒！大家都是会玩的，都有美好的未来。哇！他怎么敢的？我去，这么多人儿！溜了，回塔。我与灾厄同行，先召者降临。我方上塔需要支援。我方上塔需要支援。有怨是吧？我没炸死，炸了半血。天辉军团全面加固。来自宇宙的裂隙，黑暗在靠近。他嗨呀！允星锤 SA 自己是套 combo， 这就难整了呀！他找我，要跟团了。夜眼军团全面加固。我方上塔需要支援。找兄弟们去。Ricky. 黑暗在靠近。高地。我方上塔需要支援。天辉军团全面加固。毁灭之路，我方上塔需要支援。感谢你。我方上塔需要支援。我方上塔已经失守。看这里，有点亏啊！妈的，给了个2塔，没拆掉，有点亏啊。寄托黑暗。SA 一次警告。我方中塔关你妹的！我关，不知道黑鸟黑水人啊！关！妈的兄弟关！啊，是不是你想切我兄弟？是不是你？是不是你想切我兄弟？敌方下塔。敌方下路兵营被敌方下路兵营已被摧毁。黑暗在靠近，先召者降临。好的，
is there. 我展开双翼，爱的结束了。当然。 Rush. 好的， Second skill.翻译一下。隐身。啊，脚麻了。多谢，我带来了毁灭。黑暗在靠近。 我与灾厄同行。DOTA 2真的是一个很有意思的游戏啊！就一个这么破影星锤，捡了个0.5秒的施法时间，就强成这样子了。哎，这不得不让我又鞭尸那天那条杠精，好吧？我说这版本辉耀必火，因为辉耀便宜了350块。那逼杠精怎么说的来着？你们记得吗？前期逼一个4000多块钱的装备有什么用？ 然后人家现在顶峰局，王剑圣都出辉耀，也不知道那兄弟脸现在痛不痛？没有，他之前就便宜了，之前就不是3800，之前就是3750哈，好像是，反正这回是便宜了350。 Well, who are you？ 你哪位？不是，投降了怎么还杀我啊？行吧，让你们杀一下，我也无所谓，死了就死了。 就是飞镖的那个 CD 变长了，然后施法距离消了。哎，今天赛的怎么还没有来 YY 啊？什么情况？他昨天输了多少分啊？今天道心破碎到 YY 都不来了。 哦，他出门呐！哦，难怪呢。他难道出去吃汉堡王呢？很多东西你都看不到了，比如说敌方上塔已被摧毁。 先招者降临。敌方上塔已他有这个钱吗？我也想问，他有这个钱吗？敌方上路兵营已被摧毁。 What the hell this guy is, dude? 敌方上路兵营。我要说台词了。那还说什么呢？躺一把呗，躺一把，躺一把。
他为什么盯着兄弟变啊？兄弟招你惹你了，我操啊！啊！我招你惹你了，盯着我变啊！哦，他杀我拿积分，难怪！哇，他积分比我高哦哦，对，可以开箱。我就说这边怎么一直盯着我杀？这狗逼这么阴险的这狗逼！等会儿我也去开个箱。我说他怎么盯着我杀？屠夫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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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屠夫！这是几级的？屠夫，屠夫，屠夫！哎，毛都没一个，2级的都没开出来，全开的是1级的。哎，今天晚上有丫丫杀吗？我看看，拿出我的手机。